无论是新冠肺炎还是流行性感冒，两者都会令我们出现严重咳嗽。我们的手掌上有2个穴位可以帮助舒缓咳嗽。第一个穴位是合谷穴，位于虎口大拇指1节关节位置，慢慢按压，可以舒缓气管敏感，减少咳嗽的症状。另一个穴位是在大拇指的鱼际肌，这里叫鱼际穴，同样可以舒缓气管及喉咙肿痛。手穴按摩时要保持放松，慢慢按压，力度适中，避免弄伤皮肤及筋骨。每次按摩大约2至3分钟，左右手交替。按摩前后也要双手刷掌，让手掌保持暖和。邀请您关注总有路走频道，我们会一起越来越健康。